你看他们在那。来来，靠近点。谈什么？一边去。哎，婷婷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今天你这婚结不了。亮亮，这没事，待会儿我们换个地方拍。换什么换？直接翻人！来，把衣服脱了。阿姨，你知道你在干什么吗？我让他把衣服脱下来，给婷婷翻上。不可能！当初你不是要跟婷婷结婚吗？我同意了。晚了，我跟婷婷已经分手一年多了，我马上就要结婚了。如果你是来祝福我的，那我感谢你；如果你是来闹事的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不客气。我倒要看看你怎么个不客气法。来啊，美女，勉强的爱情不会幸福，放过别人就等于放过你自己，别耿耿于怀，这样你只会伤人伤己。亮亮，这是你上次让我给你找的喜酒，水晶坊这个婚宴酒系列我觉得特别合适，就是举办线下公益集体婚礼的那个水晶坊吗？没错，他们倡导新行礼理念，主张以心意尽心意，倡导更符合当下的新旧礼仪式，引领婚宴新风尚。而且水晶坊还是王心迪和徐梦桃婚礼指定喜酒呢，跟世界冠军同款婚酒，有牌面，你眼光不错啊。不仅啊有牌面，寓意也很好，我给你们选的这一款新一代水晶坊锦台，完美诠释酒中美学，宫墙红加琉璃金配色的华贵酒盒，黄金雄狮门环装饰，大气十足，再加上啊寓意也好，举杯共祝美好生活。哥在这里面提前祝你们小两口啊新婚快乐，我还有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好的，谢谢哥，到时候一定过来喝喜酒啊。亲爱的，今天这个事情我感到非常抱歉，谢谢你的包容跟理解。我们虽然在一起短短的几个月，但是你为我付出的我都看在了眼里，遇见你是我上辈子修来的福气，相信我会好好珍惜你爱护你，我一定啊给你一场最好的婚礼。酒我已经让我哥订好了，就用水井坊婚宴酒，倾注所有心意，敬婚宴中始终不变的心意，愿我们婚后甜甜蜜蜜。我只想做你的太阳，你的太阳，在你的心里呀，在你的心底呀，不管是多远的远方。